近日，日本经济新闻报道称，日本2017年度的机床订单额速报值同比增长 31.6%， 增至 16455.16 亿日元，再创历史新高。截止2018年3月，订单额已经连续16个月保持着增长状态，比去年同期增长了 28.1%， 而其中外需的扩大才是主因。也就是说，作为日本机床主要进口国，中国机床订单市场的复苏才是根本原因。图片来源 Stack Overflow。 过去中国机床行业技术较为落后，中高端机床产品基本被国外垄断，对中国发展成为制造业强国的目标产生了一定的影响。随着美日欧等工业强国先后完成了机床产业化进程，目前的中国机床产业也已经取得了很多可喜的成绩。据统计，2017年中国高技术制造业增加值达到增长 13.4%， 中国高端制造业呈现出了井喷式的发展前景。同时，我国机床进口数量也在不断增长，但与此同时仍然面临着许多制约性问题，尤其是高效光和精密化这种高精尖技术上。我们都知道的是，世界上最先进的、精度最高的机床一般都不是可以用钱直接买得到的。各个主要的机床生产制造强国对中国机床的出口都是有禁运令的，当然日本对中国也不例外。但可能大多数读者不太了解的是，日本在对中国机床领域实行的禁运令并非一成不变的。日本机床出口的禁运令是随着中国机床技术发展进程在时刻变化的。如果中国没有相对应级别的机床，那么日本机床行业就继续对中国保持高价格和禁运令。但如果中国一旦在同级别的机床技术上突围，日本机床行业便立即换脸，以较低的价格、较高的性价比来抢占中国市场，如此循环往复。在中国高端制造业发力之时，坐收渔翁之利。我们都知道，日本是中国机床进口的主要国家之一。据海关总署的进出口数据，2017年中国进口金属加工机床共88656台，同比增长 23.23%。 而同时，日本机床工业会的数据显示，日本2017年机床订单中外需增幅达 41.2%， 订单额为 10923.77 亿日元，约合640亿人民币，刷新了历史最高纪录。截止2018年3月，日本机床订单额已经连续16个月保持着增长状态，比去年同期增长了 28.1%。 日本媒体对此预测称，2018年中国机床订单俄将达到 1.7 万亿，较去年增长 3%， 成为日本重要机床出口国。这也证实了我们开头所提到的中国机床市场的复苏是日本机床单额创新高的主因。中国进口日本机床数量和金额的增长确实暴露了中国机床产业在高精尖领域与其他制造强国尚且存在一定的差距的问题。不过也正是因为机床产业高经济技术的桎梏，导致日本对中国出口机床的价格在时刻变化。尽管面临着日本机床行业的特殊待遇，但不得不承认的是，如今中国仍是第一机床生产大国。与此同时，去年也是中国机床行业的回暖期。2017年中国机床销售额为 3060.3 亿元，这也是中国首次超过3000亿元。近年来，中国在高端制造上屡次发力，力图突破一些国家的技术桎梏，力争能够达到世界顶尖技术水平。而事实上，中国也正在稳步实现着这个目标。通过自身的努力，中国已经发展成为继美、德等制造强国之后，全面掌握高精度光学零件加工技术的国家。机床技术水平正逐年提升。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